Hello， 我是阿怪，今天来介绍蔚蓝色法则。蔚蓝色法则是由红系辣椒代理日本万代南梦宫开发的线上动作游戏，是一款强调以动画电影模组打造出细腻人物的 MMORPG。故事描述的玩家在迷宫中醒来，发现自己身处陌生的地方，而脑袋里唯一记得的只有自己的名字。随后遇上正被怪物追赶的女孩菲斯特，进而与她签订主仆契约。从此，玩家以命失去记忆的冒险者，在格雷纳斯星球的幻想世界中，与伙伴们一起冒险的故事。在游戏中共有五种职业：神盾勇者、宝皇弓手、战锤炮击手、元素法师、双斧战士。每个职业都有它的特色，而战斗部分则是 3D 的动作类型，比较像是开放世界的玩法。战斗画面还算不错，不过一开始没有针对角色操控去做教学，所以玩家自己需要到设定的地方观看。建议先设定好自己喜欢的控制按键，而玩家在战斗中可以使用多样的技能。不过每个职业都有它的特色，像是法师，他就需要 EP 才能够发动攻击，就可以使用左键来做恢复。而游戏中最有趣的就是印象体，一般的印象体是可以装备的，之后就可以增加角色数值。而战斗的印象体则是在战斗中可以召唤出来，虽然出场时间很短，但是攻击却是非常强悍。另外也会有有趣的坐骑系统，整体玩起来还蛮不错。而游戏中另外一大特色就是多人战斗，在副本中可以与多人配对一起挑战副本，也会有30人的副本 BOSS。 就算不组队在路上与一般的 BOSS 战斗，看到有人死掉时，玩家还可以上前去帮忙复活别人，就真的还蛮有互动的感觉。目前游戏是台版测试当中，那我们看一下游戏的画面吧。好了，我们要开始。我们今天玩这一款游戏叫做《蔚蓝色法则》。好，目前的话啊，已经开始了。我选的这个是法师职业啊，但是目前因为才刚开始，还不太知道怎么玩。我们现在试看看好了。蓄力，它这只有简单的攻击，然后它好像也没有闪躲键，只有跳跃键而已。等一下看一下闪躲键是哪一个好不好？因为我这个动作来讲有点不太熟悉。Shift 吗？啊，目前的话在那个官网是展开测试。我们等一下看一下那个操作好了，我觉得操作有点难呢。一开始因为太不了解它的操作方式了，但是画质跟那个战斗的，整个整体体验是 OK 的。然后特别讲一下，其实在应该是半年前吧，日本已经上市了。太紧张了，想吐。醒来了。我先讲一下啊，那个我觉得有点可惜的啊，就是他的头发，我刚刚在选男主角的头发超难超难用，因为超少的。我纳闷为什么没有字幕啊？等下应该会有字幕啊，虽然那次是封测，我们等下去调整看看，或是不是我没有把字幕调出来？谁在我空中啊？哦、我应该把这些人的脸都盖掉了。好、哦，找到了这个吗？停一楼的艇长交流。哦，我没有开这字幕啊。お前さんにはいくらつけ払いにしてやってるのかわからなくなってきたぞ。よし、そのまま忘れろ。有字幕看起来就舒服多了。出線度。どっちがだよ。金に目がくらんで。好，我是觉得这个剧情应该是蛮好、蛮有趣、蛮好玩的啦。但我们现在还是要赶快多体验一下、啊，去外面多体验一下这个游戏的剧情，因为它测试时间其实真的有点少。三天，那这个测试三天的话，每天只开放好像类似十个小时，还是十二个小时。也就是说，如果你从
开服就赶快玩，你最多也只有36个小时可以玩。其实如果以认真的来讲的话不少，但是也不多啦。因为一般游戏这种游戏啊，开放世界玩法没有50个小时60小时是不行。先逛逛吧，也太远了吧，好像奔跑突然迷失了方向。刚测试扎堆一大堆狗，一大堆狗怎么可能，太快了啦。好，找到了，又跟我们自己人讲啊。OK， 果然是传送门 ，OK 啦，小事一桩。那先点选它，对，开通一下。开通完之后就可以找我们的。这里，在前面。可是他刚刚出城门是不是有毒区啊？所以我们失去记忆了。先从找到遗迹的那边开始。实况哇！我们用游戏风格啦。我没有在做，目前没有在走实况啊。虽然我之前用过，但那个比较累。啊，因为我时间也不太固定嘛，那就没有办法。边缘的工程师一直在鞠躬。我现在要前往这个遗迹的部分。这个场间那么多女生，每个人都唱女角，对不对？砍那个刀。哎呀，我忘记，我以为我是战士啊，我刚才有点忘记耶。好，有有有。哎，抢过来啊！这个 shift 好难用哦。我觉得这个键很不好用哎，可能要试一下。不然在重要时间点你闪躲会很不好闪，可能跟空白键换一下吧。这个什么采集，看怎么有人，嘿，瞄得不好。糟糕！所以我们现在就是仆人啊，技能按 Q 就可以了啦。我们现在看一下，火力不足，怎么还有人？冲人！冲人！
感觉我会操作了，一开很不熟啊，因为那个要去控制闪躲键这个东西，跟空白键是不好用的。闪躲跟滚要换一下。我把闪躲跟那个换一下好了。Shift 闪躲是。他有互换了吗？回避就是这个。对，先这样子。好，对嘛，然后这个跳 ，OK。我跟他们讲话忘记。会不会我根本就不是这里的人呢、啊？哇哦！発見されたばかりの遺跡で出会うとは、相変わらず鼻が利くな、アジンのお嬢ちゃん。あやつはジェイク。我猜应该是我们新的伙伴。有可能会增加新伙伴。等下我要回去了，是不是？看一下，现在是要。是要回去，所以他要我用那个传送了。应该是地图吧，对不对？OK， 我回来了，所以我回来了之后应该比较方便了。对，我觉得这个感觉比较好，控制起来比较好，因为我都用控制空白键去做闪躲。哪里？跟谁讲话？在哪里？哎，他在自己在这里挡道。嘿。OK， 我们得到一个基本奖励，就是哥布林的狗嘛。还有经验值，使用战斗印象来让战斗获得优势。哇，来看一下角色战斗配置。好，我们来看一下战斗配置，它是可以装备什么？战斗体配置，哦，看到了。战斗体配置，它的功用是什么 ？I， 哎，不，它功用是按一数字的一，然后是增加攻击力60秒 CD 时间。
走，我们等一下来试一下我们那个刚刚我们那个召唤的算宠物啦，它是多久啊？可以多久啊？可恶啊！那个有狗的跑得比我还快。哎，等等等。刚打到，干他已经死掉了，哈哈。有没有可以复活别人呢？我是好人。嘿嘿，我爬到上面。大家抽一点那个嘛，对不对？算了算了，放弃了。看起来很强。走了走了走了。蛮好笑啊。欸，他还跟我说谢谢，就是救他这个人。我觉得如果有在路上可以就死掉然后去救人这件事情啊，你反而会让玩家就是欸，好像有一点就是蛮有意思的感觉，因为毕竟这样子才可以跟大家那个相处嘛。他到底存活多久啊？我们那个还没试到就收起来了。算了算了算了，我们先走吧。大家都是失去的记忆者。哎，等等，走过头了。哟，这里。等级二可以吧？可以试试看吧。哦，可能是副本哦，这可能是副本的意思哦。也太久了吧？这可能要玩一段时间呢，但他的节奏很慢，毕竟大作就是这样，不会让你有很快的感觉。哦，好，这有一个小的迷宫，我们要先把补，哎，有了，我直接有补给道具了，原来这一块是补给道具。我现在有一个召唤师的感觉。等一下，那边有东西可以拿？没有吧？好好，每一个地方只有一只怪物。你要注意看我的血量啊！
しい。所以太早把我的这个这边好，这边赶去宝箱。增加伤害速度，血量恢复。哦，没有，我只有这个东西。在哪里？一个肉盾啊，好，那下面好像还有一条路，没有吗？没有，好，在这一边，所以其实可以绕过它，对不对？感觉是打 boss 的地方啊！哦，没有，要攀岩，是哪里啊？这个吗？呜、哦，好快啊！等下，这边感觉有别条路可以走，看不到地图啊。他不让我看地图配置，好，那我只好走这边了。没错，这边要增加什么？可以增加攻击或者是什么？好像速度哎、欸，好像增加速度哎、欸。靠呀！闪电是攻击全部而已。没闪到。快死了，快死了！哎、欸，怎么还有一个？我知道，我知道，知道，等我一下，集个气。六宝箱，这次增加血量，但我其实血没什么恢复，没什么时间。攻击预兆，这应该是打 BOSS 的啦。哦，
有人吸爆吸怪我就 OK 了。有人吸怪就 OK 了，没问题。OK， 得到冒险武器配方。